体重仅30公斤的双胞胎姐妹花为了减肥到底有多狠，厌食20年，每天还要坚持早起跑步，他们经历了什么变成了如今这副模样。谈笑有鸿儒，科普白丁，我是探索君，今天聊一聊厌食减肥这件事。想了解更多拓展知识点，百度一下节食减肥的弊端。克里尔和雷切尔这两姐妹小时候在学校里很受欢迎，长得漂亮，性格又好，可就在14岁那年，姐妹花心仪的男生嫌弃她们太胖了，备受打击。为了变得更瘦更美，瞒着妈妈开始了节食不吃饭的极端减肥之旅。看着体重秤上的数字越来越小，身体越来越好，在学校有更多人夸赞自己，互相监督节食减肥的姐妹俩好像有了莫大的成就感，甚至把减肥当作一份事业在做，只有瘦到极致才算美丽。克莱尔和雷切尔就像打了鸡血一样，每天吃的少还坚持去跑步，导致身体出现异常，开始排斥食物进入体内。久而久之，两姐妹也觉得吃东西是一件很罪恶的事情。妈妈知道这件事后，每天都是以泪洗面，拿双胞胎姐妹没一点办法，带着她们去了很多医院，结果不厌食就会想要自杀。厌食近20年，已经34岁的双胞胎体重仅30公斤，还不如一个10岁的小孩。俄罗斯双胞胎姐妹为减肥保持身材有多狠，年仅14岁的达里亚和玛利亚在俄罗斯利佩斯克出生，身材高挑，颜值出众，而且体重也只有48公斤。两姐妹的梦想是成为超模，于是妈妈娜塔莉亚就斥资把两人送去模特学校接受培训了。别看两姐妹瘦瘦的，该有肉的地方有肉，可想要进去模特圈还得继续减重5公斤，让颧骨凸显出来。起初双胞胎姐妹为了减肥，每天都只吃一点东西，过了下午5点就不会再碰任何食物了。慢慢的，两姐妹的体重有了变化，达利亚瘦到了36公斤，玛利亚瘦到了40公斤。随着体重下降的还有两姐妹的饭量，每次妈妈让她们多吃点都会以模特学校有要求而拒绝。虽然付出是有回报的，两姐妹的下颌线和肋骨都清晰可见了，可厌食症也找上门了，直接给两人干趴下了。特别是瘦过头的达利亚昏迷了3天才苏醒。由于两人这副不人不鬼的模样是过度减肥造成的，医院没办法进行治疗，就要求他们出院了。自此双胞胎姐妹花模特工作做不成了，身体也被拖垮了，变成了无人愿意提供治疗的活尸。不忍心的妈妈只好辞掉工作，带着女儿们去莫斯科求医了。29岁重达500斤的双胞胎姐妹花为了变得更瘦小更漂亮，减肥时有多狠呢？生活在美国华盛顿的康迪和布兰迪庞大的身形看起来就跟怪物一样，下床稍微走两步，身上的赘肉就跟觉醒了一样，让姐妹俩全身刺痛。每次洗完澡避免细菌感染，姐妹俩还得给对方擦拭爽身粉。即便体重飙升到了500多斤，在一人份披萨以及一整瓶可乐面前，那都是不算啥。而让两姐妹变成这一副模样的罪魁祸首，就是痴迷于毒品和酒精的妈妈。没时间照顾女儿们，就买一堆吃的让其自生自灭。偶尔两人也会担心，谁要是先走了，剩下的那个该怎么办。肥胖了十几年，两姐妹突然下定决心要走出舒适圈，开始减肥，按照医生提供的饮食吃，姐妹俩一个月就减掉了60多斤。为了瘦得更明显一点，开始进入健身房锻炼，半年就甩掉了百来斤肥肉。两人顺利完成胃切除手术，但母亲当初给两人留下的创伤始终都没有修复。为了回归正常人的生活，姐妹花只好找母亲把这份心结打开。经过一年的努力减肥，双胞胎姐妹花终于瘦到了200多斤。本期视频就说到这里，关注探索君，每天下午5点准时探索新知识。